你怎么喝这么多酒？你不是很希望我来这个派对吗？我现在来了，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？你快去陪孙姐姐继续跳舞啊！不用管我。别喝了。你走开！我从来都不知道，原来喝酒。 是这么快乐的一件事情，可以什么都不去想，什么都可以不在乎。你怎么不去想？什么都可以不在乎。你和多了，我走。干嘛？我问你，你跟蒋泽到底什么关系？我跟蒋泽？原来阿言你更在乎的是这件事情，怎么？不行吗？他不像你，他在体院的时候就喜欢我，到现在都还喜欢着。你再说一遍。怎么？你不高兴了？ 你别以为我们俩现在住在同一个屋檐下就能怎么样，反正你也不在乎。你现在的内心已经变成了一座冰山，再大的火也融化不了。你看看你现在都变成什么样了，不许喝了，跟我回家。假？哪是假？
什么？小萌，自从你离开体院之后，我就一直在找你。是命运再次把你送回我的身边，这次我绝对不会再让你离开我了。其实在体院的时候我就好喜欢你，可是你一直不相信我的真心。张凯，将受过的伤害化成对。